元宵节，抗战时期最大快人心的一天。两个日军中将在中国被打死历史特战之前，介绍过日军中将横山武彦，就是让张自忠将军殉国的那个罪魁祸首。后来在1944年6月11日，也有说1943年3月18日，被张自忠的部下何基沣击毙。其实，就在横山武彦被击毙的同一天，还有一个日军高级将领也在中国殒命，就是木村千代太。图：木村千代太的照片找不到，再用日军剧照代替。说起来，这对那兄那弟的经历确实有几分相似。横山武彦生于1892年，木村千代太生于1893年，都是日本陆军士官学校的高材生，而且同属于第25期的步兵科，而且二人都对侵略战争非常热衷，都是靠杀戮来上位的好战分子。当然了，同样也都没有好下场，不求同年同月同日生，却同年同月同日死了。关于横山武彦，他之前介绍过了，今天再来看看这个木村千代太。这个木村千代太也算是个人才，自从1937年8月跑到中国东北关东军任职以来，可谓是官运亨通，升迁不断。不信来看，1938年8月还仅仅是关东军的一名普通兵部部员，但到1939年就窜到了步兵大佐之位，转过年来又当上了日军驻华北方面军27师团步兵连队连队长，接着又成为河南方面日军高级副指挥，到他被打死的时候已经是陆军少将，日军华北方面军59旅团旅团长，名副其实的一条大鱼。那么这家伙是用了什么招数升迁的如此之快呢？说来也简单，玩了命的打仗，玩了命的扫荡，凭借着无休止的杀戮成功上位，也终究因为杀戮而走向毁灭，这就叫因果报应吧。1944年4月，为了贯穿中国内陆交通线，日军向河南方面集结重兵，挑起了河南会战。而木村千代太作为华北方面军的主力，在这次会战中自然也充当了先锋的角色。河南会战之初，日军凭借出其不意的攻势和强大的火力优势，给我军以重创，甚至连李佳玉将军都不幸牺牲。但木村千代太怎么也没有想到，这场胜利竟然成了他毁灭的桑种。李佳玉将军殉国后，悲愤的国军在第40军军长马法武的带领下，全部身穿校服，头戴白巾，与日寇展开了惨烈的拉锯战。双方血战2天2夜，木村千代太部终于因为兵力不支而败下阵来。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，哪有那么容易？在一番穷追猛打之下，木村千代太所率领的先头部队与日军大部队失去了联系，成为一支孤军，陷入了我军的重重包围。图：马法武将军为了跳出包围圈，木村千代太可是没少花心思，什么欲擒故纵，虚实结合，就差把36计都给搬出来了。然而马法武是铁了心要干掉这股日寇，围得死死的不说，还派出大量工兵沿途设伏，把日军可能撤退的线路全部布满了地雷。1944年6月11日，弹尽粮绝的木村千代太挺而走险，率部撤退。然而想从地雷阵里全身而退谈何容易，为了防止战马受惊，木村千代太连马都不敢骑了，特意选择了步行。但天要亡你又怎么跑得掉呢？清晨时分，行至河南国略镇一带的木村千代太不慎踩中了地雷，当即被炸掉了一条腿，几乎连遗言都没来得及说，就因为失血过多而死。同时主将的阵亡也彻底瓦解了木村千代太残部，除了慌乱中被地雷炸死的，
余下的悉数投降。请记住这一天，1944年6月11日，两个日军中将在中国被打死，都是死后追晋为中将，真是大快人心。历史客栈作者水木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